这个咱不回堂嘛，就是这边比较松，这边呢我们也已经给摊下来了。咱们现在先把这边紧死，然后是紧这把这个放到这边。追到一个合适的位置，让它带上点劲儿，然后把这个给它拧死了。一定要保证这边先给它通紧，通到头以后，把这个再拽到头以后再拧这个，然后把它拧紧、拧死、拧死，让它带上劲儿。带上劲儿之后，它这儿你看。就跟刚才完全不一样了，然后把这儿也给它拧死，现在拧死，我看你再试一下。